扣3%的管就9.52，我们现在给它定位一下，定位到这个位置差不多了，来给个抄起，定位了就差不多了。OK， 然后我们把它插到里面，插到那个里面，然后压一下这个手柄，插的时候不要压手柄啊，插完以后再压手柄。然后我们就按这个旋钮，它就自动开始扣管了，然后就升开了。完成扣管以后，它就升开了，这个就是电量显示，现在75%的电。然后我们扣完它以后，松开手柄，然后拉出来，来多亮多均匀啊！看一下，高端工具，喜欢的就买回去。